所谓新疆乌鲁木齐市吉祥园社区火灾，因中共病毒防疫风控阻碍了居民逃生及消防车的救援，导致了10多人死亡，9人重伤，引爆了民怨沸腾，发起了悼念所谓新疆火灾遇难民众的活动，点燃了民众对中共的抗议浪潮。多地民众纷纷上街抗议，抗议者甚至喊出"共产党下台"等口号。其中抗议地点上海乌鲁木齐中路已成为标志性路牌，目前已遭到当局的拆除。11月26日晚，台北自由广场、香港多所大学、中国各地50多所高校大学生也爆发了反对中共病毒疫情防控的抗议事件。有陆港台和外国人士当晚手持烛光，拿着白纸，现场一白布条横幅上写着"调"，引爆了中国白纸革命。各种声援标语牌高喊"共产党下台，习近平下台"，这是1989年以来首次在中国的集体抗议事件里呐喊出直接改变政权的最勇敢政治诉求。11月27日晚，北京大学生在亮马桥集会抗议，反抗中共暴政。有人宣称现场有境外反华势力在捣乱，被其他学生质问："请问新疆的火是境外势力放的吗？我们连网都上不到国外的，我们哪来的境外势力？"乌鲁木齐火灾惨剧成为中共清零政策下的又一血债，引发的不满正迅速在全国蔓延。历经108天的封控，所谓新疆人终于忍无可忍。25日，乌鲁木齐市多个小区的居民集体冲击当地居委会，要求解封，同警方发生冲突，当局出动了大批警察前来镇压，甚至还出动了装甲车。乌鲁木齐市人民政府新闻办公室28日上午宣布，将加快恢复社会面正常生产生活秩序的有关情况。中国官媒央视报道，乌鲁木齐机场将逐步恢复开通疆内疆外航班。法制日报报道称，乌鲁木齐市决定自29日起恢复快递物流企业营运，为低风险区市民朋友提供点对点配送服务。此举被认为是为了平息民怨怒火。中共当局公布的最新报告说，全国新增中共病毒感染者再破纪录，疫情严峻复杂，需要坚定不移地实施防控措施。因此，各地要坚持第9版防控方案，落实20条优化措施，切实做到不动摇、不走样。对此，有人已经在网上发布了白纸运动倡议书，呼吁民众采取公民不合作态度，面对当局严厉的风控措施。11月28日，一份白纸运动倡议书在网上发表，并迅速在社交媒体上传开。这份署名白纸运动联盟的倡议书表示，在忍受当局一系列无耻的行为后，现在是时候来表达我们的态度。我们不需要大国崛起，我们只在乎小民尊严等等。目前很难预料有多少人会响应这项倡议，勇敢地举起白纸向当局说不。不过，一些观察人士说，随着当局清零政策和风控措施的继续，这场出人意料的白纸运动有可能演变成规模更大、范围更广的反政府行动。中共的清零运动激起了几大民愤。近日，在中国各地兴起了抗议浪潮，其中在北京的抗议中，民众指出来自西方的马列主义才是境外势力。27日晚上，高举白纸，中国各地民众掀起了一波又一波抗议中共风控的浪潮。网络流传在北京亮马桥，反驳了中共散布的境外反华势力的说法。抗议蔓延至中国多个省市。导火索是11月24日，乌鲁木齐天山区吉祥园一栋高层住宅楼发生的大火，消防车疑似被中共防控围栏挡住，无法进入现场。大火持续烧了3个多小时，造成了44人的死亡。上海、广州和北京等多个城市的民众发起了抗议。26日，上海人聚集在乌鲁木齐中路悼念死者，高喊要自由、共产党下台、习近平下台等口号。27日，清华大学学生聚集抗议，喊出了民主法治、表达自由等口号。同日，上海民众再次聚集在乌鲁木齐中路抗议，悼念乌鲁木齐火灾死难者，并要求释放26日被抓的民众。现场民众喊出了打倒中共暴政的口号。
中国各地民众抗议中共极端清零政策浪潮持续高涨，白纸革命迅速扩大到了海外，集会抗议，悼念乌鲁木齐大火死难者的同时，声援中国民众的反抗运动。中国各地民众近日抗议清零，抗议中共风控，高声呐喊共产党下台、习近平下台、要自由、要民主等口号。这股浪潮辐射到了海外，多地有华人走上街头，声援中国民众反抗中共暴政。11月27日，在华盛顿广场、旧金山中领馆前、中国驻英国伦敦大使馆前、多伦多和爱尔兰都柏林都有华裔民众走上街头，手举标语和白纸，并高喊北京四通桥彭丽发打出的口号：不要风控，要自由；不要谎言，要尊严；不要革命，要改革；不要领袖，要选票；不做奴隶，做公民，表达了对中共的不满。海外各大院校的校园内张贴了标语，声援中国人民反抗清零，反抗中共独裁暴政。过往车辆和集会人士彼此呼应，鸣笛声、口号声响成了一片。为了压制多座城市爆发的反对清零、反对封控的集会活动，中共官媒带分项说，这些民众受到了境外势力的影响。但这种说法激起了老百姓的愤怒，纷纷起来反驳：我不是境外势力，我是中国公民。这句标语在各地出现，有人手举牌子，有人在街头喷漆，也有人在字条上写着，表达了老百姓的心声。11月27日晚，在北京亮马桥抗议现场，一名年轻男子声称，他收到了消息，在抗议者周围有境外反华势力。这话一说，引起了现场群众的愤怒。现场抗议男子问道：请问你说的境外势力是马克思和恩格斯吗？是斯大林还是列宁？现场另一男子说道：请问新疆的火是境外势力放的吗？请问贵州的大巴是境外势力推翻的吗？我们连网都上不到国外的，我们哪来的境外势力？境外势力怎么跟我们沟通？这段视频在社交平台上引发了回响，有网友质疑，被大火吞噬的几十条鲜活生命，难道是境外势力把逃生通道、消防门锁死的吗？这个套路用了100年了，包括6·4和香港事件。海外华人陈先生说，中共肯定会说是境外势力的煽动，这是中共的惯性。如果他承认了这些抗议是民心所向，也就等于承认了他在这片土地上的倒行逆施。而且这个邪恶政权本来就是中国最大的境外势力，来自苏联的境外势力。回顾这次南京传媒大学发起的集会活动中，一名新疆学生慷慨激昂地为死难者发声，而校长亲扑抗议现场，口出威胁，却遭到了嘘声。南京传媒大学校长表示：你们总有一天要为你们今天所做的一切付出代价。现场的学生反驳说：你也要为你所做的，是这个国家要付出代价。同样的场景也出现在上海的集会上，民众的怒火难以遏制。有分析人士表示，中共就是要污蔑西方的意识形态、西方的价值理念、西方的民主制度，所以要拉仇恨，就是要让中国人去仇恨这些宪政民主国家。中共害怕中国人喜欢欧美这些国家，而产生喜欢他们的制度、喜欢他们的文化、喜欢他们的价值理念，进一步在中国成为一种价值诉求。底层老百姓容易受到中共制造的信息所蒙蔽，要多翻墙才能破除中共的谎言。中共大规模抗议活动在多个城市持续进行，民众走向街头呼吁当局停止封控，拒绝强制进行全民核酸检测，并高喊争取自由的口号。这是继1989年6·4天安门运动以来，中国再次出现的大规模抗议行动，也再次成为国际瞩目的焦点。举着白纸抗议中共当局封控限制的群众活动在各地蔓延，包括美国、英国、德国以及联合国都对此做出了回应。联合国人权办公室发言人劳伦斯呼吁，中共当局应该尊重和平抗议的权利，不要抓捕和平抗议者，任何人都不应该因为和平表达意见而被任意拘留。美国国务院透过电邮声明指出，长期以来一直说，在美国及世界各地，每个人都有权利和平示威抗议，包括中国。各地的人民冒着极大的风险要求他们的人权。外传中共当局开始镇压抗议者，有不少抗议者被警察殴打并带走。中共当局不应该镇压抗议活动，而应允许每个人和平表达意见。
分析认为，抗议活动的口号变成了革命性口号，这场抗议已经不是社会运动了。中共当局还没有对这场抗议发表意见。不过29日，中共党媒《人民日报》刊发文章，强调动态清零不动摇，被视为8964后中国最大群众运动的白纸运动能否持续发展，国际社会持续在关注。11月30日，广州突然宣布解封，而当日广州新增的感染病例居全国首位。此时解封让人难解当局的意图。11月29日，中国民间反封控抗争运动已进入了第5天，多地的民众持续在街头抗争。在广州，封控最严厉的地区之一珠海区，周二深夜再度爆发群体性抗争事件，当局出动了大批警力镇压，使用催泪弹驱散民众，而且逮捕了很多人。仅仅10几个小时之后，广州珠海区却在30日下午突然宣布解封，随后多个区也相继跟进宣布解封。网友上传的视频显示，马路上到处都在拆除铁栅栏和围栏，但或许是居民对突然的解封还没有完全反应过来，马路上的车辆和行人都寥寥无几。郑州、成都等多座城市同时解封，看似中共对过去几天爆发的全民抗议做出了让步姿态，但解封并不等于解放。在经过3天的沉默后，中共官媒终于开始对这场白纸革命做出了反应，将抗争定性为敌对势力的渗透，要求坚决打击。专家指出，一场新版的6·4镇压已经拉开了序幕。中共一方面紧锣密鼓的秘密约谈和拘捕抗议民众，并在公共场所部署大量警力，加强网络审查；另一方面严控大学生，以清华大学为首的多所大学从周二起让学生提前放假返乡回家，防止学生在校继续参与白纸运动的抗议活动，开启了史无前例的71天超长寒假。甚至特意发短信提醒学生在回乡路上拒绝外媒采访。同一时间，中国各地街头还出现了坦克和装甲车集结，外界担心中共下一步可能会进行大抓捕。11月29日，50名海外异议人士发表了公开信，呼吁中共军警保持清醒头脑，不要开枪镇压抗议者，避免6·4屠城悲剧重演。上海市普陀区和黄浦区接连发出了2份通知，要求居民储备不少于60天的防疫物资，并从即日起全面恢复疫情保卫战期间的防疫机制。同一天，美国驻华使领馆也提醒民众尽快准备14天的食物，而欧盟和德国在上海的领事馆则提醒本国公民准备21天的食物。由于该通知是在各地爆发要求解封的全民抗争之后发布的，因此引发了民间各种联想，推测当局要把白纸运动和防疫措施相结合，进一步控制民众。中国多个城市上周末爆发的反封控运动，也称白纸革命，对顽固坚持清零政策的中共党魁习近平构成了空前的挑战，并引起了世界各地的广泛关注。40多位海外流亡的中国异议人士、民运领袖、学者和独立作家联合发出了告中国人民书致全国人大委员长栗战书、总理李克强和政协主席汪洋的公开信，紧急提出了10点呼吁，其中包括调查习近平初期掩盖中共病毒疫情，造成疫情全球泛滥的罪行，追究其渎职罪责；调查和问责各界党政官员执行习近平苛政恶法的行为，剥夺习近平违宪窃取的所有国家权利，追究其与军队挟持国家权力机关，颠覆国家政权的刑事责任等等。邀请各界人士举办国事会议，通过政治协商的办法与民众对话协商，谋求共识，共度时艰。这次抗议活动都说跟89年的形势有很大的不同，外国留学生平常也不关心政治，甚至给人的印象是留学生都是粉红。可是这次各地抗议者直接喊出了打倒共产党、习近平下台等口号，海外留学生都站出来围着各自所在的国家大使馆前，同样喊着不要独裁，要民主，打倒共产党、习近平下台等口号。现在的口号非常明确，
胆子也非常大，比89年那帮学生的胆子还要大。他们直接喊出了让习近平下台、共产党下台这样的口号。这说明了现在人的觉悟，尤其是中青年人的觉悟，已经对共产党认识的越来越清楚了。这个可能就是习近平最大的障碍，他没有办法再忽悠老百姓了。